好笑了，断断续续的，断断续续的，后面的声音就这样，前面就不会了。后面断断续续的，什么东西呢？我现在的音响变成这样哦，会有那种滴滴滴滴的声音。自带节奏的，靠！很烦。自带节奏的，然后重低音全没有，连前面都坏了，前面整台车的音响都坏了。